蛇就是非洲的特有种，是一种大型长腿的陆生猛禽，身长高度达150公分，以猎食草丛中生物为主食。它们是鹰形目下蛇科的唯一物种，蛇科内只有一属一种，一般以跑步代替飞行，栖息在撒哈拉以南、非洲的草原及大草原。本照片是2018年8月，远赴肯亚观赏动物大迁移，在不预警状况下拍摄，因此鸟为非洲特有种，又非常稀少，能留下记录倍感珍惜。